棒，想我。一下飞机踏上国门，最思念的家人立刻冲上前给个热情的拥抱。台湾搜救队在土耳其完成阶段性任务，光荣返台，背后辛酸却不为人知。他们在当地就睡在小帐篷内，一直到任务结束前都没办法刷牙盥洗，更别说洗个舒服的热水澡。他们从到那边就都没有刷牙洗澡了，对，所以就是蛮辛苦的，然后睡觉也很冷。我都给他看他女儿哭的影片。为什么？为什么？因为他一直每天在找爸爸。会在找爸爸吗？有吗？有吗？要想爸爸吗？他很害羞。台湾搜救队派出130人，5只搜救犬，分批前往土耳其当地救援。有别于台湾过去地震，这回任务特别艰辛，因为现场房屋呈现松饼式坍方，救援空间更少，难度也更高。我就听到我们的同仁在讲说，他进去的时候遇到余震，那余震的时候，因为根本就来不及去做撤离的动作，所以只好就是说，那我就留在现场就陪他。5只搜救犬也在这次搜救任务派上用场，其中一只阿兰还累到在帐篷里面打呼，吓醒自己。因为天气太冷了嘛，然后白天工作辛苦，工作的时间长又辛苦的状况下，他的打呼声是吵醒谁？是吵醒我啦。你吵醒了，有没有其他邻居被吵到？应该是会有啦，因为很大声了。那阿兰自己也吓醒？对，自己被自己的打呼声吓醒。头发都已经花白的领犬员有感而发，亲眼见证台湾在921地震后培训搜救犬艰辛的过程。这回很可能是他退休前最后一次出国际任务，留下毕生难忘的搜救回忆。民视新闻黄元、刘玉琪、林东明、周炳瑜桃园报道。台湾搜救队这次展现了搜救的专业哦。不过，其实这支队伍的组成是源起于24年前的921大地震。当时呢，世界各国派出了救援队来台协助，展现了国际救援量能。那么当时我们也有感于自己这个救援任务的这个组成的技巧的不足哦，所以在当时也就让这个特种搜救队应运而生。那么其中呢，台北市跟新北市特搜队呢是通过了消防署办。更多精彩新闻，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